集结超级星光大道各界精英的超级星光演唱会在9月11号就要开唱，9000张门票早就卖光光了，星光成员也加紧脚步彩排，当中评审老师黄大炜和梁文音也要重新诠释，让每个人都心碎。7届集结各界精英的超级星光演唱会即将在9月11号开唱，目前门票已经全部卖光光，而令人瞩目的其中一段演出就是评审老师黄大炜与美声梁文音即将重新诠释，让每个人都心碎。是我们唱的歌，其实它会有对我来讲啦，有一点困难，因为这首歌很少男女合唱。不同的一种表达的方式，可以把那首老歌，那首老歌，啊，就是我小时候写的那首老歌哈。把那首老歌，把那首歌介绍给大家，这样子。而中视总经理吴歌卿为了慰劳两人的辛苦，还特别拨空带着月饼前往探班，希望两个人在演唱会上有好的表现。梁文音说，现在星光同学都很期待演唱会的到来，如此才能血耻以前曾经唱过走音的歌。感谢。